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消沉转型生死战，欢瑞世纪能否破局？寒风刺骨，影视圈的寒冬更甚。诚意，这个曾凭借美强惨角色在古偶剧中杀出一条血路的男演员，如今站在了转型的十字路口。他的新作《消沉》尚未开播，却已经成为行业内外热议的话题。这不仅是他的个人挑战，更是一场欢瑞世纪押上未来命运的大豪赌。在流量退潮、资本冷却、观众审美疲劳之际，他们能否成功？没人敢轻易下结论。诚意和欢瑞世纪是一种典型的明星与资本共生关系。过去几年，他主演作品播放量屡破纪录，广告代言接到手软，看似前途无量。然而，一切都有代价。美强惨的标签过于鲜明，以至于每部新剧都像是在复刻他之前饰演过的人物。从仙侠到玄幻，再从玄幻回到仙侠，无非换个名字和背景而已。一旦观众厌倦，这种单一化路线就会迅速崩塌。而背后的推手欢瑞也难辞其咎，他们深知如何用数据包装一个明星，用粉丝经济榨干市场潜力，但这种高度依赖套路的流水线模式，同样隐藏着巨大的危机。熟悉欢瑞世纪的人都知道，这家公司有着极为成熟的一套造星逻辑，从选角开始就精准锁定年轻受众喜好的人设，再以 IP 改编网文故事进行高成本制作，通过粉丝团购、直播带货等方式快速变现。一时之间 ，XXE 播放量、收视冠军等光环加身，公司市值也因此扶摇直上。但问题显而易见，当所有作品看起来都是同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时候，所谓创新还有什么意义？演员被工具化，创作者被边缘化，整个行业陷入死循环。消沉的出现打破了这一僵局，它对诚意来说是一次绝佳机会，也是最后通牒。这部权谋剧不同于他以往那些情感戏主导的大女主古装，而是聚焦复杂多面的政治斗争。林父这个角色不再只是爱恨纠葛中的悲情男二，而是拥有独立成长线、有血有肉且充满矛盾冲突的人物。据工作人员透露，为了这次突破，他拒绝了一连串报酬丰厚但重复性极高的仙侠项目，全心投入历史资料研究，甚至亲自参与人物细节设计。不少业内人士评价，这是近年来流量小生罕见的一次主动求变。然而，仅靠努力够吗？风险远不止如此。消沉的表现不仅关乎诚意，还直接影响欢瑞是否能走出困境。这家公司的运营模式虽然曾经所向披靡，但如今正面临结构性危机，市场饱和、内容雷同、泡沫隐现。如果这次尝试失败，很可能引发股东撤资或战略调整，从而动摇根基。有人将此形容为双输游戏，如果成功，那不过证明他们还能继续复制新的爆款；如果失败，则彻底失去资本信任。与此同时，一个不可忽视的新变量正在改变规则，粉丝群体逐渐从单纯消费者升级为生产过程的重要参与者。在某种程度上，他们比投资人更具话语权。从预告片发布到服装道具选择，再到剧情发展方向，每一步都逃不过这些忠实用户的数据分析和意见反馈。有趣的是，消沉上线前还没拍完，就已有部分书粉要求删减某些桥段，因为不符合原著气质。制作方为了迎合需求，只能不断调整方案，有时甚至直接重拍。这种动态互动确实增加了关注度，但同时也让艺术创作愈发受限。当导演沦为执行经理，当编剧不得不按照弹幕修改台词，那些本该属于作品灵魂层面的东西，又该由谁来捍卫？
大环境更加残酷。短视频平台崛起后，大批传统电视剧被压缩得喘不过气来，观众偏好碎片化叙事，对长篇剧情耐心不足 ，IP 热潮逐渐降温，新兴题材仍处摸索阶段。消沉这样的尝试到底能不能扳回一城，其结果并不取决于某一个人的努力，而要看整体产业链是否愿意接受变化。当然，如果仅仅把希望寄托在一部戏或者几个关键节点上，那终究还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没有真正解决核心问题。有人问，现在娱乐圈需要怎样的发展方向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平衡点。不管是内容质量与商业收益间找到妥协办法，还是明星与公司合作关系重新定义，都需要各方共同探索全新路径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将责任无限制地推给个别艺人或团队，让他们独自承担所有压力。消沉的背后是整个行业生态系统的一次集体实验，无论最终结果如何，我们至少可以通过它看到更多关于未来趋势的信息。午夜灯火通明时，你会发现多少人在拼命赶工，只为了让画面里的那句对白更加真实可信。他们不会告诉你自己睡眠严重不足，也不会抱怨预算削减导致设备陈旧。但这些默默燃烧的小细节，就是支撑起整座大厦最基础却最重要的一砖一瓦。那么，下一个清晨，当阳光洒满片场，